今天又要做好事，所以心情很好。2005年的烟草要来做公益车，这个热心的谢大哥，我怎么一点印象都没有？哎，那个太早了，你还没上班他就来了。然后漆稍微擦一擦，点个漆就好了。这怎么点？这个用怎么点呢？这样擦一擦，这样出水出水。啊，刷一次漆了，掉的啦。内装哈，它就是很正常使用的状况下，其实这个美容再稍微洗一洗，应该就很漂亮。这一台要标的价格，通常都是零元起标了，到时候我会把资讯会把它打上去，大家看一下。ご覧の番組はウルトラダッシュ Z3 城主夢天堂会社にくいぬいご覧のスポンサーの提供でお送りしています。全新的 P， 赞！耶、yeah, ，大家好，我是科宾陈教授，今天正在公益车，好，今天要来保养了。他之前没有说那个传动轴啊、黄绳套破掉，他说要修就对了啦，然后顶起来看就对了。但是不是这样而已，我处理了，你看，泰山你看一下，他外表都这样就好了，因为他女朋友开可能会擦撞，那时候没关系。对，他是他男朋友来代标的啦，啊，女生来有来跟我们签约了，你看一致，一样。不要弄新呢，重弄。他因为他说觉得中间有布，他不要，他全部都弄新的了。用品的。对，好、哦，还有主机也升级了，时尚有 CarPlay 的啊。他有讲了，如果底盘要额外再花什么东西，可以跟他讲就好了。他可以斟酌一下要不要花。好，给你拍。可以，确定。我还是要忙啊，对啊，我没有助理，因为对。助理还没请到。还没。我很挑的，没有，我这个很严苛的啦，不是一般人可以受得了的。好了，开始了，耶、yeah, ，动手。新的，有没有看到？全新，吹一吹，全新，基本保养。上次我们说底盘是有什么？好像防尘套破，就是刹车油，刹车油变质哎，太黄了，你看。对啊，黄的，正常是要清的，水冲水还蛮干净的，水箱其实还没有汽油哦。这里传动轴里面这个破了，这个是破的，这一边好的，这边之前换过了，对，所以只有这一边传动轴，可是引擎脚也都新的呢，刹车皮是有的，刹车皮是都还蛮厚的，后面 QD 没什么太大的问题，后面避震器也都没漏油，都干的，水泵皮。刹车油，对啊，它跑12万嘛。啊，变速箱油，等一下拉起来看。我看一下，变速箱油池，哎呦，不错哦，它很鲜艳，有吗？鲜艳的，对，鲜艳的就可以不用换。正常它会变暗，变暗的其实就要换，虽然还是红的，但是变暗的基本上就是要换，这个还不用换。看电池好的，100%，新的，来先旧的刹车油先抽出来。我等一下倒新的油，你就知道是什么颜色了。半透明、啊，半透明，其实是半透明，就是刹车油。啊，新的刹车油，这样你就看得出来落差了。我加满一点给你照。刚刚是整个黄的，好，那我们等一下来抽刹车油，我们就把旧油啊，管路的旧油抽掉，它就干净，而且比较确保里面没有空气。我们现在来漏机油吧。非常的 A， 还有我今天在这设计的真的很烂。你看我们油芯拆下来，油滴下来，对不对？就会滴到排气管。那你如果没清啊，就会有一个烧焦味。它的油芯，新的油芯，等一下换完这台吧。先把它锁起来，然后我们再清漏油。
油金白的，有吗？嗯，就从这边落下来，落下来之后呢，就会中这个，中这个排气管，然后这里也有，对对，所以是每一次漏都会这样，知道吧？所以一定要，不然一发动就冒烟。好了，这样就清干净了，我们就来漏刹车油吧。这就是抽油了，我们就从油嘴啊这边，油嘴，油嘴，把油先打开，油就会出来，然后再用抽的，这样它里面就不会跑空气。你有没有看到油开始流了？啊，有。抽，啊，油就会从这边抽到油壶那边。啊，因为这边是最长的，管路最长的是这一点，所以就从这边先抽，把它抽干净。再来换这一轮，四个轮子都要抽。对，因为四个轮子里面都有旧油啊，那我们就把四个轮子里面旧油抽干净。那我们刚加很满嘛，对，所以等一下抽完之后还要再补。那这平均后轮的话，大概是抽，我都是抽两分钟到三分钟，就是这一轮先第一轮嘛，然后时间就递减，因为管路越来越近啊，对吧？就时间会递减。来，看一下你看，现在油就变干净了。哦，有有没有？那这样其实就差不多了，就表示里面的油其实基本上都干净。嗯，那我们就可以把这边先收起来，然后再收另外一路。你看，油干净了。对。再收起来，还是要换前面，但是在换前面之前要先补油，我们抽了很多油出来。就自己补。意面下去，它就会，这样就不用担心油不够。往前面，它冷排也是新的，然后看起来很新，跟这个外表不符。对，其实它换过蛮多东西的。对，然后你看它压缩机也是新的，然后冷气的压缩机，所以我看说有换过压缩机，应该冷气很冷啊。等一下这个要用水，因为刹车油怕水，所以刹车油漏完之后，四个轮子都要用水洗，不然刹车油会咬那个金属，会生锈。你看到它在动，就表示油在正在往下，有没有？好了，这样就可以了。这就是清洁。这个磨耗指数380，很耐磨哎。哦，它这个胎毛多少钱？胎度还不错啊，看一下它的厚度。前轮都差不多，哦，后轮就厚很多，那可能要电动胎，这样比较安全。到时候再跟阿科讲。好了，我们先来加机油。哇，怎么解？转转看，怎么转得起来？我敢，可以吗？转不起来，是不是？对，很紧哦，很紧，怎么那么紧？哦，锁太紧了，这种没有必要锁那么紧，那都拔不起来。四罐，没有要量，它有的时候三罐，有的时候三罐半，不一定，就是慢慢加，慢慢量。你等一下看这个机油加油孔。很厉害，它是做偏心的，一般都是一个洞嘛，直接就看到里面嘛，没有，它是偏心的，它是这样歪的。它为什么要这样？这一台的特色不知道，所以机油也不能加太快。先加三罐，发动再来量。哎，对呢。它做偏的。为什么？不知道有什么好处。我们来发动量一下机油，看需不需要再。到这九成了，这样就够了，就可以不用再加了。好了，这样就可以再来，就是等料来。05的，哦，这样1.6的，我来吃三罐。改天再战，未完待续。上州夢天堂ウルトラダッシュ Z3会社に食い抜い。右边是什么？左边是短的，然后这个头是新的。新桶，然后这一根就有可能都是整理的，因为这根不会坏，不会撞歪哦。但这根撞歪车也烂。水泵补的垫片，水泵补的主体，然后后面是叶片，打水的。这边就是装皮带轮，这里有使用说明。
螺丝要怎么死？好，要换这些东西。那构造有没有？球拍给你看。还有这个。好。上工。先漏水，要换水泵浦，所以要把水漏光才能更换。拆轮胎，拔插销，换传动轴。太紧。哦，车都在动，螺丝就是不动。我操！这个锁太紧，根本就没有必要锁那么紧，抽抽一下就越拉越长。传动轴咬死哦，传动轴不会动。夸张吧，过去。哦，这颗破得很完整，你看都里面基本上都干了。对。那干了之后呢？你像这个啊，像这个就会磨损，你看这边没有油了。对。这个如果只是换套子灌油进去啊，基本上如果好的话，当然就没有问题啊。如果不好，你就是要再拆一次，而且是传动轴要换掉。对，那不如直接换，直接换一次，对不对？断的蛮彻底的。啊，这不用塞回去了，塞了，只要破掉。对，破掉，有的人说要换套子，有的人说要换整只嘛。嗯，它取决于就是第一个你破了多久。嗯，对，里面有没有含硫醉，有没有碰到水，含到水就一定换掉。那其他的就是看状况。那下次又卡死，那也可以防止水汽跑进去，不会产生，你不用在那边敲来敲去，就是为了下一次才方便，这样就可以。哦，清完啊，上油，基本上它就会正常，应该是要这样的。但是很多车因为有时候很久没拆，很久没拆就会卡住，很久没拆就整个会卡死。马自达车系的最多，每次都要连两脚一起架，然后拆去比，不然根本就没办法做。这个到时候要定位，因为拆过这个底盘，这边一定会跑掉。只要动过底盘的螺丝，基本上都要定位，不然就一次偏一点，一次偏一点，后来你就会觉得偏很多。下不来，拜托不要下不来，你要下来，不要弄我啊！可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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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可以。好，吓死人了，其实还蛮漂亮的，水道啊，基本上这个水道，然后这边也都没有锈蚀，只是它的水晶浓度不够而已。然后看外面这里，这边通常会漏水的啊，就先从这个洞，它这边有个洞，这里面有个排气孔，这个都没看到水，都没有看到水晶的痕迹，上下都没有。嗯，它这个都还没有漏水。时间到了就把它换掉，公里数到了，对，就是要把表面先清干净，然后打胶。你看这个黑色的，这个就是铁片的烤漆粘在上面，所以要把它清干净。清干净之后，整个平了嘛，平了之后你打胶才会平。你如果不清干净，这边就会翘起来。虽然是薄薄的一层，但是还是会漏水，所以就是要把这些清干净，先把它吹出来，不然等下装的时候水滴起来胶就没了。少拍一点。先打胶，不用电直接打。等一下装完，我们再把电子拆开。那至少要给个
橡胶的。一个什么？垫片。有他给垫片了。纸条，你可以拿拿看。很烂的。感觉一折就断。对啊，怎么样都不想装这个东西，因为一逼紧它就会裂开。垫片就是只能锁到底，锁紧一点。嗯。这样。然后热了之后，它就会融在上面，它就会跟金属结合。它送来的时候，你像这我们都是新的拿出来。它原本上面就有刮伤，有看到。嗯，那这些刮伤呢？假设你这个垫片上去，假设它在锁螺丝的地方就可以压得住，但是没有锁螺丝中间这个浪旁边，就会有可能，就会有可能漏。看这纸垫片，这样很明显看得到是金属了吧？然后你可以看到它的压痕，这个就是压痕。嗯，有没有看到？嗯，非常。所以你看它压的就会比较密。金属的，那你指的呢？一挤压之后，它是不是就会往旁边裂？裂开。对，那、这个不能沿用。可以沿用，就是要把上面这个黑色全部清掉。清掉完之后呢，再打胶。再打胶。那干嘛这样？直接打胶就好。对，就是赶快安装。我们刚是怎么拿下来的？这个倒带看一下，倒带倒带，刚刚到底是怎么用的？刚拿起来好像很轻松哦，可以要下来，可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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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哦，进去了，进去了，我看到。闪过，闪过，要赶快来对螺丝洞。我习惯都是把下面的先锁好，因为下面比较容易漏水，上面比较不容易漏。好了。然后放皮带，再装回去。这样放，对吧？皮带比紧，放松，比紧，放松。就搞定了。好了，好了。对，接下来就是先清洗一次，然后排空气，先加水清洗循环，循环洗之后，顺便看一下会不会漏，没有漏，确定好了就是水晶就可以倒了。假设有漏，就是要再拆一次，关掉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全部把它装回去就是为了要水。我们可以看到都没有水的痕迹，正常会漏水就会从上面螺丝那边滴下来，都是从旁边。我们看最低的地方，就从这个中间，从这里。正常有水这边就有水，最低的地方看一下，看起来是完全没有漏，因为我们是把头袜，所以基本上是不会漏。会漏就是水泵浦有没有坏掉？有一次有遇到原厂水泵浦，福特原厂水泵浦，就原厂装上去。然后客人看一阵，它旁边有个水塞，那边漏出来，就是原厂瑕疵，就没有办法。你如果组装错误还是怎么样，那基本上是可以人为避免，但是那种东西人没有办法避免，因为你不装去试，不知道它会不会坏。啊，像这个也是啊，这两个洞有没有？刚看的那两个洞，没有水出来，它就是好的。那基本上这样就可以熄火，然后再把水漏掉，那我们就可以加水。水箱精。嗯，漏水的风险最大就是太大，非常的大，看不到后面是什么字啊？哦，哎呀，小心哦，这是不是开玩笑？那会喷出来。对，而且站在那边也危险。对，这个会要喷就喷人员。啊，就站远一点。不是，卸掉。压力。不顺眼，拆起来洗。
填充这个注水箱，它就会流出去。哦，慢慢上。对啊，因为那个注水箱的洞都很小，很难倒。有这个。对啊，那个洞很小，很难倒，我都这样。好了，做美容等交车。要跟我合照吗？还是不要？要哈、啊，来，先看这边好了。一、二、三，耶、yeah! 耶、yeah ！这个是铁牌，还有这个，这个是香包，有两个味道。对，太好了。要贴了吗？要贴的。哦，要贴要贴。哇，给车主自己开光。很好看，直接都贴上去。自己的车随便贴歪了没关系啊，我喜欢偏左偏右，对吧？路上如果万一有看到啊，闪边一点。对啊，变驾驶了，你别再弄，不能撞啊！当然不能撞，当然好，当然不能撞。对对对，好啊，你们要不要先坐一下，先调整一下位置？难怪我说我在想说，为啥没发动？你是不想给人家？遥控器那个，另外有在那个里面哈，帮我确认一下。好，记得它好像会自己会锁起来，要小心。有了哈，对对对对对，好，你就一人放一把好了，对吧？哦。耶、yeah. ，OK， 好，出去啊，参观一下。哦，要参观一下 ，OK 啊，可以，好，大家还没走啊？还没有走啊？我准备走啊，我赶快去玩了，说好。好，没关系，现在可以看了，可以看了，既然都来了哈，就好好看一下。对啊，先换车了啦。他说想可能看一看，搞不好等一下要买。没有来参观而已啦。好，后面好，一、二。谢谢，谢谢，拜拜。开车小心，耶、yeah.。耶、yeah, ，你看，欸、真的嘞，每次做完公益都是好天气比较多。昨天真的下了一整天，今天就好天气了。走，那等一下我们就直接去捐钱。刚刚忘记都讲了，那黄小姐她从高雄上来，好，这次因为比较久，因为她时间上的关系啦，以后就大概两个礼拜内就希望可以交车了。最久不要超过三个礼拜，最久，但是有特殊状况，对啊。如果是北部的话，干脆我直接冲进去给她加吧，太太。好、啊、好，走，我们下午就去全把全。关注好，ご覧の番組はウルトラダッシュ Z3 上州夢天堂会社肉いぬいご覧のスポンサーの提供でお送りしました。因为要来关机啊，好，七万九全部捐出去哦、啊、我记得账户是用他妈妈的名字、嗯、大哥的 LINE 真的不见了，找不到，他可能换手机了，然后不见了。你看太久了啦，好，别小事练了，太久了，那不行，我们赶快，这次是本来要前一个月就要见了，好，走走走。好了，耶、yeah ，好，捐好了，捐钱总是快，钱给钱特别快，七万九的全数捐出去。好，再次感谢，好，盐城组麻烦的面谢女士，再来新车组，好，李小姐，我们把这一笔善都把它捐出去了。嗯、对啊，他为什么要捐这个东西？哈，我这样，因为他当时这个基金会有跟他妈妈帮助他，所以他很感恩，就是把这些钱捐给他了。嗯，就这样。喜欢的记得帮我订阅、分享、开小铃铛。好，我可以这样陆续这样一张、两张，那一直做下去。好，耶、yeah, ，好，拜拜，耶、yeah, ，拜拜，任务完成了、哦，耶、yeah, ，完成了。好，阿弟是不是欠我东西？哦，对哦，我等下买咖啡啦，咖啡，我的蛮废的啊，我还没问一个统计，统计好了、哦，我不用统计啊，都是我的名字你的，好，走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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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